年初五开出了精彩5395个号码，其中020623凑巧就是发生的时间，2月6号23点。其中一组800万头奖就落在花莲地震倒塌的统帅饭店旁边的彩券行。巧合的是，从初一到初四，这里已经连续4天开出了5组大乐透的百万大红包。而类似这样的巧合也发生在921大地震。年甚至连统一发票头奖号码都带有921的数字，尤其在于这个天地磁场最混乱的时候，大部分它就是一个玄机所在。什么叫大混乱？比如像大地震，还有大雷雨以后，这些天地磁场产生混乱。如果这种混乱又刚好有一些的灾难发生的时候，这里面就会有象征性的一种事故组跑出来。1999年9.1大地震造成全台2400多人死亡，超过10万间房屋倒塌。没想到就在4天后，统一发票特奖竟开出了94445421号码，头尾数连起来921，中间号码44454更有文死的谐音。2014年捷运随机砍人事件案发后第4天，统一发票特奖也开出了54544448。其中连续4个4，怎么汉搜杀死的4个人数字相符，尾数48的谐音四八令人发毛。但也有人认为是我是4448的谐音，听起来吉利多了。2012年，林医师涉嫌贪渎索贿案闹得沸沸扬扬，他的姓名读音类似014，一度成为投注站最夯的时事牌，还签到封牌。没想到三星彩开奖就这么刚好开出了014，一共有多达444注中奖，创下台彩开卖以来中奖注数最多的历史记录。2018年花莲大地震大年初五的精彩539头奖开出的其中3个数字020623，正巧就是大地震发生时间。更悬的是，一人独得800万，就落在倒塌的统帅饭店旁的这间彩券行。其实我们是真的非常忙，忙到我们没有时间看，是那个什么客人通知我。更惊人的是，这间彩券行从初一到初五已经连续5天开出大乐透春节百万大红包和精彩539，实在有够旺。像31画、33画、39画、41画，那么到最大的52画，这都是财库里头特别旺盛的。也就是名字3个字笔画加总，或是第一个姓加上第二个字，或是第二加第三个字，还是第一个姓加上最后一个字，其中一个数字符合即可。不过这仅是民间习俗，毫无科学根据。毕竟一夕致富对多数人来说只是梦，脚踏实地工作才能拥有真正的财富。